我来提瓦特就只干3件事儿：抽老婆、抽老婆，还是抽老婆。俺也一样，俺也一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糖。时间真的过得好快，不知不觉原神就2周年了。UP 我作为一个915全勤玩家，可谓是见证了原神这2年来的每一天。全勤玩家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从开服至今，一个每日一个活动都没有落下的玩家。从2020年9月15号到2022年9月23号，整整739天。提瓦特大陆每一天的太阳，我都从来没有错过。从守卫蒙德抵御特瓦林，到大战公子对抗漩涡之魔神奥塞尔，再到巴掌之仇打败女士，战胜雷神，到期开国。然而这个游戏虽说我玩了2年了，但是我给里面充的钱却只有6张月卡，累计180块。除此以外再没有任何的付费行为。之所以把游戏玩成这样，说白了是因为我活得通透。活得通透，那么自然游戏也就玩得通透。那么今天咱们就借着周年庆这个契机，来给大家做一期2周年总结吧，也给大家来看一下只花了180块钱的账号到底能把原神玩到什么程度。目前账号是做到了一个全地图100%探索度的情况，深渊自然也是满星的。账号上面一共是拥有16金啊，对，玩了2年了，就是这么寒碜。平时给大家做测评的时候，如果这个角色我有，那就是拿我自己的号来做的；如果没有，就是找朋友借号来给大家测试的。反正不管怎么样，都会给大家测的，这个可以放心。剩余原石110264，金币8100万，粉球49个，蓝球62个，剩下的东西大家就随便看一看吧，都是一些杂七杂八的材料啊，没有什么值得想的价值。在这739天的时间里面，我始终贯彻自己只抽西神，只抽老婆，只抽灵命，不抽命座，不抽武器，无视强度的核心游戏思路，不为角色付费，不为武器付费，不为命座付费，只为皮肤付费的消费理念。这也正是我购买了6张月卡的原因啊，只是单纯的为了氪星的皮肤。是否抽取一个角色，我也只是看他是不是西神，是不是能对上我 XP 的漂亮姐姐，除此以外什么都不看。只要一个角色能满足上述2点，他就是给怪加血我都抽。别忘了，我可是一个在 1.3 鱼龙登咒卡池怒砸大保底抽氪星的人。我来提瓦特就只干3件事儿：抽老婆、抽老婆，还是抽老婆。那么这时候问题很多的小明就要问了呀，你不氪金呢，这些原石是怎么来的呢？惨的呀！我也想氪金，但是我真的是有心无力。我有生活的重担在肩上啊，我有家要养，我上有老下即将有小，我只是一个平头老百姓，我能挣来的钱是非常非常有限的。蛋糕就这么大，多给游戏花1分钱，那么就意味着家庭的生活支出要少1分钱。我做不到为了自己玩游戏再去给家庭增加一份不必要的开支，我做不到这么自私。有一句话是这样讲的，人活到最后就不是为自己而活了，而是为家庭活着。所以我选择了一个究极屯屯鼠的玩法，而恰巧我的人生经历确实也造就了我异于常人的忍耐力，我确实比一般人能攒。当别人在抽角色的时候，我在；当别人在抽命座的时候，我在；当别人在抽专武的时候，我在。不要过来！你不要过来啊！我这个号上一次抽卡还得追溯到今年的3月底啊，也就是半年没有抽了。常驻池的时间更久，已经超过半年没抽了，所以记录已经丢失。武器池更是没有任何记录啊，因为我不会在这个池子里面扔任何一颗原石。还是那句我去年在1周年总结时讲过的话，原神会官服，世界会毁灭，但是冰糖小坤永远不会抽武器。所以说大家也没有必要羡慕我，好吧？我能有这么点原石，这都是我应得的。如果非要羡慕的话，大家应该去羡慕那些氪金都不带犹豫的氪佬。你说不去羡慕有钱人，来羡慕一个只会攒钱的穷逼干啥呀？我只是一个出去吃碗面条看到2块钱的卤蛋都会犹豫加不加的普通人而已。我看到冰露绝不喝农夫，看到农夫绝不喝百岁山，我只是这样的一个老百姓而已，羡慕我干啥呀，对吧？大家真正要去羡慕要去憧憬的是最直接的挣钱，而不是攒钱。而且这11万原石也就看着多，实际不经抽。我后面要抽的角色还比较多，尼禄1个，草神1个啊，还有温迪。上次温迪吃歪了，这次咱们继续盘他。前面我已经连吃3个160大保底了，要是运气不好再来几个，这11万原石也就花了7788了，纯粹就是平民的小打小闹，经不起歪。如果大家真的想要的角色比较多的话，该氪金还是得氪金。而且也不是人人都能像 UP 我这样攒个半年攒个1年不抽卡的，这种比较极端的玩法还是少。大家如果攒不住，我也没办法，该氪就氪吧，别为难自己。那么这时候问题很多的小明又有话要说了呀，你虽然没花钱，但是你攒原石花了很多时间呀。对，我是花了时间，
那活着不花时间吗？吃饭不花时间吗？拉屎不花时间吗？聊天不花时间吗？看剧不花时间吗？逛街不花时间吗？刷手机不花时间吗？怎么就玩游戏花时间不行呢？时间不就是用来花的吗？而且老祖宗都给咱总结过了，富人拿钱买时间，穷人拿时间买钱。那氪不起金，要想获得和氪金同等价值的物品，就必须拿时间慢慢熬，这是唯一的解法。而且最后熬出来的结果肯定是比不上氪金来的更高效、更直接。就像 UP 我自己的号，我玩了2年，一点一点打磨出来，看着全地图100%探索，深渊满星还有11万原石，好像还可以，有什么用？在绝对的金钱面前不值一提，好吧？柯老直接搞2个满命满金，分分钟单通深渊，再花钱找一个不要命的干弟，蒙德1周，璃月1周，到期1周，续命1周，不到1个月直接全地图100%探索，别说没人干，清完地图给10万人民币，干不干？我抢着干，好吧？我不睡觉我都干，现实就是这样的。我老家那边也有类似的俗语，人这一辈子的所有事情，要么人着火，要么钱着火，着火就是遭罪的意思，你总得选一样，逃不掉的。所以不要觉得平民玩游戏多花点时间有什么问题，因为平民真的就只剩下时间了。其实攒原石这个事情就跟现实里面攒钱是一个道理，这跟每个人的家庭情况、经济条件都是息息相关的。随便拽一个老百姓家稍微懂点事的孩子都能攒得住，因为吃过生活的苦，都是抠抠搜搜、勤俭节约过来的，啥没攒过吗？一砖一瓦、一颗螺丝钉、一个袋子都攒过，更何况是一颗小小的原石呢？你说让一个家里开保时捷、法拉利，随便一顿饭吃个几千块的孩子去攒原石，这根本就不现实，好吧？家里边几百上千万在那放着，攒什么原石？哥我也不攒，就没有攒的这个概念，根本不能理解为什么要攒，有什么好攒的？我直接氪不就行了吗？攒原石这种玩法就是给穷逼搞出来的。当你经历过贫穷，当你身背重担，当你吃过了生活的苦，当你明白了钱难挣屎难吃这个道理以后，你自然而然就能攒得住了，不需要别人教，自己就会了。在视频刚开始的时候 UP 我就讲到了，我之所以比一般人能攒，跟我的人生经历是分不开的。UP 主我是一个出身农村的小孩，出生在北方的某一个小村子，小到半个钟头就能把村子转完。由于父母要去周边的县城工作，所以是爷爷奶奶把我带大的。小的时候老两口给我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多吃点别饿着。是啊，经历过上世纪50、60年代的人把什么看得最重？把一口饭看得最重。可能给现在的小孩讲他们都不信，白面在以前那是只有逢年过节才能吃到的东西，那在以前是一种奢侈品。于是在生活条件稍微转好以后，老一辈的人总是担心孩子吃不饱，才有了那一句常挂在耳边的多吃点别饿着。但是即使是这样，经过了几十年的发展，农村人的生活也就仅仅是从吃不饱变成了能吃饱罢了。挣不到钱不敢花钱，这个现状依然没有改变。后来我去城市里面上了学，家里人要给我生活费了，从那以后我听到最多的一句话从多吃点别饿着变成了别乱花省着点，更是让我明白了家境的不富裕。在外独立生活的日子里，也是慢慢学会了勤俭持家的生活方式。就这样，我在大城市的生活就此展开了，吃饭全部食堂解决，因为比外面便宜。可能几个礼拜会出去吃一顿犒劳一下自己啊，那个食堂确实不怎么好吃。馒头咸菜我也吃过，因为谈对象的关系要省钱给女孩买东西，周六周天就出去打工去了，洗盘子、门迎、发传单、管偶服我都干过。再到后来的步入社会，正式参加了工作，更是明白了老祖宗说的钱难挣屎难吃这个道理，是真他妈的难挣啊！以及发现了父母渐渐老去，生活的重担来到了自己肩上，发现自己再也不能遇到问题靠喊一句爸妈，等着让他们来帮我解决问题了。发现了曾经站在自己身前保护着自己的人，如今都来到了身后，需要由自己来保护。就像断舍离里面写到的那样，我几乎不跟妈妈讲难过的事，她帮不了忙，只会睡不着觉。人到了一定年纪，自己就是屋檐，再也不能到处躲雨了。等真的到了这个时候，确实是不敢乱花钱了，更别提在游戏里面充钱了。要不是我保留了喜欢看美女这唯一的一个爱好，老米他能挣到我这6张月卡，绝对不可能。1周前，我跟着父亲回老家去办事，见到了很多亲戚。其中在和我岁爷交谈的过程中，他说了这样一段话，岁有陕西话小的意思，岁爷就是我爷爷他们兄弟几个里面最小的那一个。他说什么呢？他指着脚上的鞋对我说道：哇呀，这一双鞋你猜多少钱？20块钱呀，我的神呀！你看现在这东西咋都贵的怕怕嘛？咱这农民一年才能挣几个钱嘛？哎，不过你还别说，人家这鞋还就是穿着比咱我布还软，咱自家哪里我布鞋呀？哎呀，跟我撅个屁的！爷现在年龄大了，穿不了我了。听完了以后，我心里咯噔一下，20块钱呀，搁到城里边能干啥呀？
但是就是这20块钱，却成了这位老人未来几年生活的一部分。于是我就在想，在这个纸醉金迷的新时代，我们透过互联网这个窗口去观察有钱人的生活，是不是已经变得麻木了？是不是已经默认了大家都是这样的？是不是已经忘记了普通人的生活到底是怎样的？其实并不是每个人都月入几万、年入百万，绝大多数的普通人都是挣着几千块钱，挣扎在生活的边缘，往后退一步便是万丈深渊。其实并不是每个人家里都是大别墅，都是高档小区，绝大多数的普通人都是住在几梯几户的一般住宅里面，一边还着房贷，一边想着下个月房贷该怎么还的老百姓。其实并不是每个人都开着100万豪车，绝大多数的普通人都是开着10到20万的代步车，一边还着车贷，一边祈求着油价不要再涨了。其实并不是每个人一顿饭都能吃个成百上千，绝大多数的普通人都是10几20块钱能填饱肚子就行了。其实并不是每个人一双鞋、一个包、一件衣服就能花个几千几万块，绝大多数的普通人对这些商品的消费能力还停留在100元级别。其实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在游戏里面全收集，不是每个人都能满命满经，绝大多数的普通人连充一个648都会犹豫不决，充值取消，充值取消，这才是老百姓最真实的生活写照。如果说你已经忘记了这种感觉，我推荐你去2个地方看看，一个是菜市场，去看一下世间百态，去看一下有的人为了几毛钱在砍价的那种心酸；另一个是医院，去看一下生老病死，去看一下生命在金钱面前的无力感，不需要几十万，可能几万块就放弃自己的生命了。互联网时代无疑是一个最好的时代，因为它给了每个人独立观察世界、观察他人的机会。但是时代的洪流是非常可怕的，你随时都会被冲走。希望大家不要迷失了自我，不要迷失了对现实生活的认知，永远不要忘记我们生活的这个世界最真实的样子。要学会保持思考，要学会保持清醒。还记得温迪说过的那句话吗？旅行者，当你重新踏上旅途之后，一定要记得旅途本身的意义，一定要记得生活最真实的面貌，每一天的幸福、欢笑、情感的交融，亦或者是苦难、遗忘和离别，都是你生活的一部分。终点并不意味着一切，在抵达终点之前，用你的眼睛多多观察这个世界吧。生活不易，愿你我砥砺前行。